你每一次只要用一点，为什么要大包小包买？比如说鱼片好了，光是切这个鱼片可能就要半个小时，非常困扰。但是呢，神奇海鲜包解决这个问题。这里面有4种海鲜料：套 Q、猪背、虾子、鱼片。这个用途多的嘞，炒饭、烩饭、炒面、做海鲜饼、煎蛋、西式意大利面，甚至于这家吐司，它这个是急速冷冻，要用多少做到多少，然后有夹链袋，剩下的把它封起来。如果有一包海鲜包在冰箱，你的料理就变得很丰盛，那个菜的变化非常多，在10分钟之内能够上桌。外面物价在涨，让我们越煮越便宜。